显增加2成。医师苦口婆心提醒患者减少外出。这两天空气污染，可能症状也会更明显。实际诊所诊间，医师为患者检查，再看看外头走廊，其他患者排队候诊。患者不是眼睛痒，就是鼻塞流鼻水，呼吸道在空气品质恶化之当下，症状更甚剧烈。我算有过敏症哦。你也太过敏的，比你怕下去。因为伴随空污跟那一种温差的变化，那个患者平均都增加2到3成。空气品质变差，至少持续3天，还在等待空气转好之际，部分的民众就像空气侦测仪器最先有感。除了看医生之外，尽量就是不要出门了哦。其实不要出门是最好的方法。不止体感有感，用眼睛看，城市景观也都蒙上了一层霾。天际线解析度被迫打折变差，即便到了空旷的海边，高美湿地沿岸风机，就算看见了，也是雾茫茫。周末假期登场，不过彰化以南还是呈现红色警戒状态，空气要变好，民众得有耐心等待。三立新闻张展志台中报道。